24、25赛季的欧冠在慕尼黑落下帷幕了啊！首先当然是恭喜巴黎圣日耳曼赢得他们历史上第1座欧冠奖杯。从赛季初失去了当今顶级技战力的姆巴佩被无人看好，再到创造历史拿得冠军，他们的团结足以向世界证明他们配得上这座欧冠奖杯。但无论如何，这2支球队都突破了历史，为我们奉献了一个精彩的赛季。今天咱们就来慕尼黑的欧冠线下球迷嘉年华区，一起看看线下的球迷氛围怎么样，顺便一起来回顾一下2支球队本赛季的历史。今天的巴黎呢，以一种低开高走的形式，虽然小组赛仅排名第15名，但是这种淘汰赛之后，他们火力全开，以2回合10比0的超大比分进入到淘汰赛，之后便一发不可收拾，接连淘汰了夺冠大热门利物浦及阿森纳。而国际米兰的形势呢，则和巴黎正相反，小组赛他们在以不被人看好的情况下，接连战平当时还是夺冠大热的曼城，以及战胜阿森纳。最终呢，他们在第1阶段以第4名的好成绩进入淘汰赛，而到淘汰赛阶段就更不用说了，接连淘汰拜仁慕尼黑以及巴塞罗那，可以说非常的强势。逛嘉年华时还发现一个有趣的事，海信是这2支球队的官方合作伙伴，也就是说这场欧冠决赛是一场海信德比。逛了好久，有点累了，于是决定去室内避暑休息一下。正好慕尼黑这里有一家海信的线下店，带大家一起看一看海信的100寸电视 E8Q Pro， 超大尺寸搭配自研 AI 画质芯片，逐帧调教，赛场上每一个细节都真实可见。当然除了看电视，还有一系列的看球神器。海信新风空调 X3系列的增氧新风技术，可以让你有效降低屋内二氧化碳浓度，很适合熬夜看球后补一觉，让你一晚多睡1小时。接下来巴黎跟国米这2支球队还将参加6月即将开始的新世俱杯比赛，大家觉得这2支球队能走多远呢？评论区告诉我。